老板你好。你好，这做什么菜啊？这都不是一般的鸡肉啊。这是你在做小炒肉？这是都是养了2年以上四百斤以上的土猪肉。啊，土猪肉，哇，这个漂亮啊。这是怎么来的？就是走着走着走了好几天走来的。反正在深山里边，就是全是大山。对对对，我就看到个人儿，老亲了，你知道吧？真要上去趴着亲你两口。哎，那不合适吧？不，我也觉得是这样子，就是见人比较少，你知道吧？这里你看，哇，老板跟练功夫一样。老板这是什么灶台啊？从来没见过。这个灶你看是不是长得像个梅花一样？就是哎呀，几个花瓣吧，梅花灶。是啊，哇，桃花不行，必须是梅花。对，这都是有讲究的，你看。里面点菜是吧？对，那里面老板这个仙风道骨的，你看都有感觉，在这炒着菜。老板炒菜就是你们这里，如果说炒菜没你这么帅，会挨打吗？不是我说的，原来几个厨师都不在了。哦，都不在了。哦，吃过的都说好。对。啊，说不好的也都不在了。啊，有道理哈、啊，你看。必须的。现在厨师都比较自信啊，必须还得山上跑的猪，跑山猪。哎，你是文化自信嘛。哎，对，就是这个民族自信，先从厨师开始做起。哎呀，漂亮啊！你看这感觉。老板是本地人？就是咱山东临沂本地人。山东临沂的，有感觉啊！这大山，这个山海拔有多少？海拔老高了。老高老高，好几层楼那么高是吧？几百层楼。几百层楼那么高，你看，老高老高的山，在上面都缺氧。这个可以叫山，也可以叫固。这个地方呢，属于沂南县，叫石崇固。石崇固。哎，为什么咱们山庄叫石崇固大院呢？啊，民固山庄。就是这原因，石崇固。叫固啊。啊，石崇固美食。固这个字你会写吗？歌舞固。歌舞固。哦，啊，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哎呀，老板在做炒菜，在做厨师之前，肯定是演戏的。啊，当过导演。当过导演是吧？怪不得，你看这小院子，这小景色，给你们 look 一下，你看这小感觉，是吧？这只是一景啊，这种猪不大出油，我看着。啊，你看，好山猪啊、嗯，因为肉没有太多油，没有太多的那个肥膘，不知道吃不掉了。啊，看看老板接下来加点什么？啊，加上酱油。这个万物结合炒的酱。鸡肉、肉蛋方方面面在一块儿。哦。哎。方方面面，你看，你看，这一炒炒颜色，脑一下上来了。你别说颜色，你闻到酱香味没有？嗯，确实行，是吧？这是比较复合的味道。复合啊！哎，对，它这现在加上这个吧，你看啊，这个时候啊，来上这。哎呀。啊，这是大锅菜，哎呀，炖这么一盆，小时候的感觉，妈妈的味道。哦，里边带着水就下锅了。哎，大锅菜。大锅菜。汤有水。哎呀，这是什么水啊？矿泉水啊，山泉水啊、哦，山泉。哎，这么多山啊，有山就有水。哎呀，你看这小感觉，就这么炖着。这是猪肉，然后炖豆芽，加上这个海带。哦，这是隔壁海里产的吗？这个海带，我们本地人有很多人不叫海带，叫什么叫超短裙儿。啊、哦，超短裙儿。哎呀，这名字第一次这么听说啊。是吧？这山上长的吗？这肯定。松树上摘的，松树上摘的，哦，你看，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因为他那时候就买的时候比较潮，放在松树上晾一下。啊、哦，放松树上晾。很多人因为，所以要石崇固大院说这个山庄不一样，说海带在树上摘的。哎呀，你们真不一样哈、啊，随便你们理解啊。哎呀，山上的海带，你看，就这么炖着就行了吧？这锅菜。对，好，就这样，哎、准备。